内关心艺人黄芷娇因为无故持有未成年少女的不雅影片，是在日前遭到了检方起诉。那今天其实她第五度来到台北地院要来开庭。会看到她走下车的时候呢，这个穿着打扮和前四次是一模一样的，包含说她其实是头戴白色的鸭舌帽以及口罩，另外呢是穿着蓝色宽松的上衣搭配格纹长裤。那其实在走到台北地院的过程中，面对媒体询问是全程不发一语的。我们先带你看稍早画面。今天还是不打算认罪吗？就是都认罪了，那你怎么看呢？好，那其实今天呢是黄芷娇第五度来开庭，不过整体案件目前整个侦办进度其实还是比较缓慢的，主要就在于说呢，黄芷娇被告这边还有检方，他们还在针对整个证据的这个使用能力呢，还在进行抗辩当中。因为黄芷娇呢，他其实是主张说这次被查扣的证物是不具有证据能力的，而他的律师呢也表示说，仅仅以侦办黄芷娇涉犯性侵案件为由来进行搜索，但是呢却是以《儿少性剥削防治条例》来起诉他。是以办 A 案问 B 案搜证不能够作为证据使用，而且还否认呢性影像是黄芷娇所下载，甚至说呢可能是造假的。那其实在今天这边呢，检方他们也派出了这个侦查检察官林秀聪要来和他直球对决。整体案件呢有可能在今天会有辩论终结，那后续呢如果有最新的结果，我们持续为你掌握。